妈，早上好。好啊。哎呦，本来早的了，你早上就要清闲。没事。今天舒服啊，今天下雨了。昨天晚上睡得好不好？我把零钱清进去了。清出来干么事呢？也没用钱。取出来要买菜的嘛，交两零钱。哪要人家买菜的？这些都是我在买，那就把它放好就行了。你早上就收钱了嘛？是今天，我拿这个东西，它掉到这个位置来了，我给你收了。你清了，清了就可以。这今天还改点东西，干了今天太舒服了，既舒服，下了雨以后，啊，怎么可以把帘子拉到了？昨天我们洗的东西，一早上小伙计都移到里面来了，不然外面淋湿了。那个外面的施工的工人，不管多么炎热，无论风吹雨打，他们永远在施工。下下子雨要好一些。这个对面的以前那个超市，现在重新装修，已经好长时间了。每天早上5点钟就开始，晚上到7、8点钟都还在干活。农民工真是不容易，这破成这个样子了，人家还要不要不要，也不要扔不要扔，这都破成了网子了。这又跟人家做了两套新的，2件上衣，这个就要丢了，晓不得？走马不可以，好吧？擦地可以，橡皮筋还拿得用。这没得用了，这都破成小模式了，这破这大的东。今天有点凉快，来把这个穿了。没得钱，这荷包他俩自己做的荷包啊，不做到外头，做到兜里，抠半天抠破了个，把这里都抠破了，来，都是人家抠的洞。好，赶快穿了打针起来。稀饭也煮好了，嗯。